开车的大叔收到了一条死亡通知，1秒钟后你就会死，又是垃圾短信。看来这不仅仅是垃圾短信，与此同时，全世界的人们都收到死亡通知，提前预告了他们生命的最终期限。新闻播报也证明这是真的，一个冰箱从天而降，砸死了一个人，这个人的倒计时正好归零。看见新闻的泡澡女士慌了，因为她的时间只剩下2分钟。她拔掉插电的水风机，关掉水管，关掉煤气阀门，但在挪动柜子上的罐头时，有人欢喜有人愁，一个维修工火了，他的寿命还有102年，是世界上活得最久的人。而发短信的人竟然只是一个黄毛丫头，她是以雅，上帝的女儿。上帝也是真实存在的，家住在布鲁塞尔，爱好抽烟、喝啤酒、打游戏。上帝本人是个小废物，但靠着一台电脑就能创造一切，敲敲键盘就创造了新生命，让长颈鹿们压马路，让鸡群看电影，让老虎看电视，让鸵鸟逛超市。他要是不爽了，一按鼠标，整个地球就陷入了世界末日。有了动物还是很无聊，于是他以自己为原型，创造了第一个人类亚当，还附赠一个夏娃。从此之后，子子孙孙无穷尽也。以雅的家里只有3个房间，他整整10年都没出过门，因为没有任何出口通向外界。家里还有3个人：穿着大裤衩的上帝，整日喜欢看电视的母亲，变成小雕塑的哥哥耶稣。上帝是个混球，以雅要是惹怒了他，等着他的只有一顿毒打。Regarde ce que tu fais. Regarde-moi, qu'est-ce que tu me mets. Hein? C'est pas bien. 打完女儿后，他整日闷在电脑房里进行各种操作，研究出一套人类普遍困境法则。相信我们每个人都被他玩过，比如实际睡眠时间永远比理想少10分钟，面包片掉在地上总是有果酱的一面先着地，排队的时候旁边的队伍永远比你的队伍要快。上帝的乐趣就是给人类创造大大小小的麻烦和灾难，整人不利己，就图一个爽。以雅早就看不惯上帝这种把自己的快乐建立在别人痛苦之上的做法，无时无刻都想逃离他的控制。妈妈是指望不上了，真是哀其不幸，怒其不争。但哥哥也看不惯上帝，或许他有办法。哥哥耶稣告诉他，家里的洗衣机可以通往人类世界，调制化纤档，水温40度，1200转，就是一条通往人类世界的道路。2000年前，耶稣就去往过人间。那时，他带领着12门徒，给予了人类关于生命的启示。以雅只要找到6个门徒，编写一本超新约全书，这样不但可以用书来启发人类，再加上耶稣的12门徒，总共18人，这是母亲最喜欢的数字。母亲一定会为此做些什么的，说不定可以干掉爹地。当天夜晚，以雅趁父亲熟睡之际，将所有人类的死亡倒计时都发了出去。天机泄露，每个人反应不同。首先是怀疑，觉得是有人恶作剧，有人尽一切努力躲避死神，但接二连三的死亡事件迫使他们不得不接受现实。在明白这是真的死亡日期后，人类的生活全部被打乱了。这位小哥还做起了实验。Je m'appelle Kevin, 62 ans à vivre, 62, test. 而以雅也决定下凡，通过洗衣机来到了人类世界，开启寻找6大门徒的旅程。这6位门徒大致代表了平常人的疾苦和烦恼，也对应了人类的情感元素。他第一个遇到的是一个流浪汉，以雅说服对方一起写书。这个流浪汉没有手机，他不知道自己的死亡日期，所以就和以雅一起同行。很快，他们就找到了第1个门徒，1号门徒乐观。奥雷利本是一个完美无缺的年轻女神，218个男人都青睐于她，上到70岁，下到11岁，每天都单纯的想和她上床，所有人都觉得她是一个小浪蹄子。现在她却孤独一人，拒绝所有追求者，因为自小失去左手的残缺，让她陷入自卑中，缺乏走出阴霾的乐观。不过她始终记得一个男人的话 Ma petite Fifi, la vie c'est comme une patinoire. Il y a beaucoup de gens qui tombent. Il y a beaucoup de gens qui tombent.
这一文不值又充满哲理的话，总是回荡在奥雷利的脑海中。也正是这句话激励着他，让他坚强地活到了现在。但死亡短信的到来却宣告他只剩下11年的寿命。为此，伊雅利用自己的能力，让他在梦中看见了自己左手，看着自己的手在桌子上翩翩起舞。奥雷利久违地笑了，他握住左手，也找回了乐观和希望。2号门徒自由。克劳德常年卖身给公司，当他知道只剩下12年光阴时，也想为了诗与远方怒吼一声：“老子不干了！”小时候他喜欢冒险，但现实却将他困在钢筋水泥中。他每天沉迷于加班，出租生命。克劳德摔掉公文包，想要开始新的生活。他坐在长椅上一动不动，但身边经过的人们、不远处的小鸟和天上飞舞的塑料袋都扰乱着他的心绪。奥雷利不明白小鸟为什么总是待在这个公园，他明明可以去很多地方。伊雅将小鸟的话翻译给奥雷利：“那你为什么也要待在这里呢？”一句话让奥雷利茅塞顿开。是啊，我也可以仗剑走天下。在鸟儿的指引下，奥雷利开始环游全球。3号门徒渴望，缺爱的中年单身狗渴望爱情，却不得不靠金钱收获性爱的愉悦。从小到大幻想了无数的人。4号门徒心动，一个迷恋死亡的刽子手，喜欢葬礼，从来都不哭。他自封杀手，杀死了不计其数的蚂蚁、6只蝴蝶和表妹养的小老鼠。直到他看见一个小哥从桥上一跃而下，掉到一辆货车上，竟然毫发无伤。这时他就知道人命天注定，于是他拿出狙击枪。如果人们被射中，那也不是他的错，而是那个人命数已尽。但犹豫了很久，他依旧没有开枪。伊雅告诉他，6秒钟后会有个人经过。他催促男人开枪。Tirez！ 这个人就是那个残疾女孩，男人一枪打在她的假肢上，她很好奇，于是一路跟随。这就是恋爱的感觉。在婚姻外，她找到真爱，红玫瑰与白玫瑰的爱情永恒定律。5号门徒激情，她是一个中年贵妇，丈夫不疼，姥姥不爱，她的生命只剩下5年，丈夫却还有39年。为了爱情，她找了一个年轻小伙，但对方却偷走了她的钱。于是伊雅让她和一个黑猩猩相爱，比起人，黑猩猩真诚多了。从此贵妇就和黑猩猩一起生活。6号门徒忠于内心，命不多时的男孩终于大胆地易装，成为女孩。有些时候变性要趁早。他还喜欢大海，所有人陪着他来到了海边。这里也成了将死之人的聚集地，大家都在这里等待死亡。这时，一架飞机马上就要坠落，这就是他们的死亡方式吗？这6位门徒取材于圣经里的预言，他们各有特点：残疾、流浪、童年阴影、性欲、杀戮、性别意识。本是生活无望，但以雅可以打开每个人心中的乐章。这些人在以雅的帮助下，全都恢复生活的信心。当然，老头子上帝也是非常愤怒，他决定下凡阻止他的女儿。但万万没想到的是，离开了那台电脑，上帝没有任何厉害之处，他和普通人没什么两样。从洗衣机里出来的他，已经变成了落汤鸡。随后又遇到了一群恶棍，被凡人暴揍一顿，鼻青脸肿的送往医院。肚子饿了，抢小孩的吃的，被孩子妈妈一顿打，结果有果酱的那一面掉在了地上，这不就是他最喜欢的游戏吗？最后成了流浪汉，只能暂时居住在收容所中。好不容易找到以雅，就看见他轻功水上漂，和流浪汉慢慢走远。在人类世界，上帝受到自己规矩的制裁，可谓是非常的悲惨。故事到了最后也是非常颠覆想象。上帝的老婆打扫卫生，他嫌地上的电线太碍事，一下拔掉了插头，没想到不小心将电脑重启，人类世界也被重启。那架飞机最终没能落地。上帝老婆一边听着音乐，一边按照自己的意愿创造新的世界。在新世界里面，天空中到处都是花朵，人们也可以摆脱重力的束缚，在高楼上随意行走，还能在水底自由呼吸。植物拥有自主意识，独眼人也能正常的生活，甚至连男人都可以怀孕。总之，一切都变得非常美好。这部电影荒诞离奇又叛逆，极尽戏谑。上帝创造了世界，却败给一台破旧的电脑，颠覆男性主宰的世界，让女性实现对世间的救赎，让女性来解决全人类的困境，并引导人类生活的全面飞升。人人内心藏着一首曲，人人都是自己的上帝，人人都有权利去爱、去哭、去笑。新世纪的新约全书由我们自己书写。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就到这儿，更多精彩我们下期再见。